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欢迎收看全新的 YouTube 频道啊，数你会玩儿。那么初次见面啊，我名字叫做陈峰，那么我身边的这位呢叫做大家好，我叫本爷啊。那么这位呢，就是 Baker 哈。我们三个这个大家看这个颜值啊，就是噔。都把我排最后了。一上来谈颜值，我觉得这个事儿特别不好，对吧？我们既然是一个熟女会玩，一个教大家玩的节目，我们就不能这个，怎么说呢？就是从以外貌论人啊。这个其实呢，虽然我坐在中间呢，主要是因为这个颜值最高的应该是你左边的这个，对，最有才华的。一般才华跟颜值呢，才华是要不成正比，要不然成反比。反正像我这种居中的呢，就是既没才华也没颜值啊，所以才坐在中间这个位置啊。给大家打个招呼啊。那么当然了，跟大家大家说，你们三个谁呀？上来就这么贫，跟大家说一下啊，我们这个，数你会玩呢，就是名字这个栏目的名字啊，就是非常的这个直截了当啊。就是教大家怎么玩，大家说我教我们玩，你能行吗？对呀，你凭什么教对啊，非常能行，我们是不行。但是大家看后边这招牌啊，这招牌就太能行了啊！一个大的吕字啊，这什么？就是这个我们说到的中国旅行社有限公司。那我们是在 NZ 啊，新西兰的这个分公司哈。也就是我们是新西兰中国旅行社CTS 啊。我们在奥克兰，现在外面的话阳光明媚。对，我们在奥克兰给大家做这样节目。当然了，熟女会玩呢，不只聚焦奥克兰，但是一开始呢，我们还是告诉大家，就我们的专业嘛，对吧？我们既然是新西兰的在地的最受欢迎的华语旅行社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要告诉大家在新西兰有什么好玩的哈。所以大家看我们桌子上现在放这些小动物也非常有特色啊。这个新西兰的牧羊犬，这是新西兰美丽诺羊比人还多的羊。对，我们之前说这个也是新西兰的一个国宝，这个叫黄眼企鹅，这也是我们中旅的吉祥物啊。我们中旅呢，这个在新西兰本地呢，我们不光是致力于旅游，对吧？我们要把这个健康环保，还有这个爱护生态与自然和谐相处的这个理念呢，我们要传达下去。所以我们认领了不食海滩的这个企鹅啊，我们有一个保育企鹅的计划啊。这个计划我们已经坚持做了很多年了，稍后再跟大家去细讲哈。那么今天呢，一下呢回归到主题，首先3个哲学问题给大家解释清楚了。我们是谁？我们从哪儿来？我们要干啥？哈，3个哲学问题已经给大家解释清楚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说，第1期的节目我觉得挺关键的哈。是。现在你看，刚才贝克说了，外边春光明媚，天儿特别好，天儿特别好就意味着什么呀？你要出去玩，对吧？这个大好的春光一定不能窝在家里啊！你像我们3个窝在这儿，主要是为大家服务的，要不然早就撒丫子跑出去了啊，对吧？那么接下来呢？其实好玩的地方也是特别非常多，真的特别多。因为可能有一些朋友，我觉得新西兰已经是一个耳熟能详的一个旅游目的地了，对。但是有可能有一些朋友呢还不是太了解，那么可以跟大家讲一下。那我们呢是偏在这个澳大利亚的东南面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不高兴了，不能用澳大利亚做那个地标，对吧？这我们不答应，当地的这个 KA 朋友们也不答应，怎么就拿它当地标了？大洋洲不是澳洲，对吧？俩概念。然后澳大利亚在我们西北边，对，在我们西北边。对。然后我们主要呢是分了一个北岛和一个南岛啊，2个半岛结合在一起。是的。对。那么2个半岛呢，实际上，这儿我用个言简意赅的话来说，就新西兰，大家都说，听了新西兰就是说人间的这个世间的最后一块净土啊，世界最后一块净土。我觉得特别是，就像我当时对新西兰产生极大的兴趣跟好感，促使我到新西兰来的最大的原因，其实跟刘慈欣有关系。三体为什么跟刘慈欣有关呢？就是说，三体就是这个科幻这个故事里，最后人类灭绝了，被外星人赶到哪儿呢？就流放到了这个最后当然是新西兰，澳洲。但是呢，但是呢，澳洲在那作品里是人间炼狱啊，对吧？这个最惨的地儿。但是有一块人间净土，就是最后人类抵抗的就是在新西兰。对，因为得天独厚的这个关系啊，包括我们说到的，在这次的这个新冠疫情里面，新西兰也是全世界表现最好的国家之一啊。当然了，我们的这个祖国表现那是杠杠的，但是新西兰呢，在这个世界范围内也是排名前2的哈，前面有一个德国那么扯远了，对，扯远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就很，但是我觉得很骄傲的，对吧？这是新西兰的
大家现在要出去玩的话，还是要就问一下当地疫情是怎么样啊，然后是不是安全啊，或者怎么样，整个环境新西兰的环境怎么样？绝对称得上世界上最纯净的一块土地啊！所以说这个大家都说了嘛，之前就说这个抗疫之光，为什么大家去玩那个游戏叫病毒公司啊？传染到最后就俩地儿被传染，一个格陵兰岛，一个新西兰，为什么？老天赏饭啊，这就是老天赏饭。所以你去看新西兰这景点儿，特别自然，没有什么乱七八糟，就是给你弄一船，你就跟那儿一冲，特好玩。给你弄一小3轮车，从山坡子上咔啦冲下来，特好玩。新西兰净这个。所以人工的东西是比较少的。对，你说我们还在这儿讲什么呀？没什么可讲的。而且马上接下来要进入那个春光明媚的那个春季和夏季了，是吧？天气真是特别好，我特喜欢。而且有一个特别好的地方，紫外线强烈，杀菌杀毒特别的好。对，你看看这个啊，就是咱们咔说一圈了，真的是，新西兰呢，就是我们换一个，大家说，你说人话，说人话就是新西兰啊，是一个这个地形啊狭长的国家啊，在南半球啊，气候非常的宜人，而且呢，在这块小小的土地呢，短短的这么你在1个小时的车程里，可以领略高山、湖泊、雪山啊，这个草原以及海岸线，所以地形地貌是非常的丰富的，对，特别的丰富。这个地形地貌，这个包括它的气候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在新西兰，你想晒朋友圈说去玩一个什么地儿，特别简单，逼格非常高，因为在1个小时之内，你的朋友圈里就会出现海景，啊，这个山景、雪山景、草原一望无际的这个绿地，还有教科书里的，牛羊遍地跑啊，就是这么一个国家啊。那么也就说到底哈，这个也是咱们做这个频道的一个初衷，是的，也就是希望通过这个频道呢，能够把新西兰最美的东西、最自然的东西展现给大家啊。另外呢，讲点干货。对，因为现在的话，其实大家出来玩啊，都不想说参加那个，就是说大常规的或者怎么样，我们都是喜欢看见一些比较，就是说在地的，然后体验式那种感觉。深度旅游会特别要求特别多了，是吧？对。现在其实中国游客应该说是已经属于全世界比较资深的一些游客了，全世界很多地方都玩过。那么，所以我们是希望把本地的咱们新西兰的怎么说呢？不算老华侨吧，咱们还不算。对，就是说我还挺年轻的。对啊，所以我说不能老华侨，但是呢，我们本地怎么出去玩的，怎么吃的，然后怎么去享受生活的，把这种理念和生活带给大家。对，一句话，为人民服务哈。好的，第一段呢，我们跟大家这个简单的讲一讲，那么后面呢，我们就想。咱们直接迈入主题，因为春光明媚嘛，对吧？告诉大家现在最适宜去的一些地方。在新西兰你应该去哪玩？赶紧说点干货开始。对，说点干货。好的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喜欢，请一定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开小铃铛。